大姐给挖那婆婆丁，连叶带根儿啊，我妈给她晒上的。着着了还行，快挂完了。黄瓜架都抽了。怕下雨，搁下屋干啥呀？搁雕啊，搁外头得了呗，盖上点。下雨这一还浇的黢黑。都下屋里头。铁锹20够。我妈做饭了，擀面条。真有。搁点苞米面，省粘。这些都吃不了啊。下面条了。面条好了。我妈做的麻辣烫，搁这老些菜。嗯，麻辣烫好了。开饭了，老铁们。我妈擀的面条，做的麻辣烫，还有大葱、大茄子、辣白菜。哎呀妈，这成的！老香了。